脱下来吧。哎，我拍了没 ？OK。等下一个浪，对，身体起来，等下一个浪啊。这个太小了，这个也不大。你等浪，它就不来了。坐在这里，腿拉出来，腿拉到那边，不要腿往下拉，腿往下，对。沙子就沙子呗，一会儿下去洗。身体还是不够舒展，感觉。你腿弓起来试试，来，弓起来，重心往膝盖上走。对，这个感觉吧，要这个吧。等一个浪，要不你往下点，我想要浪打到你腿上。我的衣服里全是沙子。没事，一会儿洗了。让我洗点手呗，要不然我没法。来几个特写啊，这组标的特写，要你的眼神来，眼镜摘下来，或者是卡头上，好，面对我。我的眼睫毛是不是被压掉了？我看你。OK， 差不多，非常辛苦，我身上都脏了，基本上全是沙子。你看，它那个冲水池子有点远。带我去过。
time.